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科技微报，我是龙二。最近 OPPO 副总裁沈一人的微博也是跟开了挂似的，多少有一种线上开发布会的劲儿。此前沈一人曾公开表示 OPPO 将在四月份发布一款新机，同时新机上市后将提供超过100万的现货。随后他又确认了新机将搭载4800万像素的索尼 MX586 传感器，最给力的是整个镜头模组做到了纯平不凸起，引起了很多用户的关注。今天沈一人在微博上又放出了一条重磅消息，他透露 OPPO 即将要发布的新机将会搭载骁龙855处理器，同时支持10倍混合光学变焦技术。另外新机在续航方面也有着较为出色的表现，内置一枚4060毫安时的电池。至于快充，那不用说，这已经是 OPPO 的强项了。先不管新机上市的定价，就目前的参数来看， OPPO 这款新机还是非常有诱惑力的，你们觉得呢？今天 vivo 官方宣布将于3月19日在三亚举办新品发布会，而此次发布会的主角就是最近在快乐大本营中亮相的新机 vivo X27 了。关于这款手机，综合此前的消息来看，即将采用升降式前置摄像头的设计，据说灵感来源于香水瓶，而这也将是 vivo X 系列中首款采用升降式前置摄像头的机型。在核心配置方面，新机或将搭载高通骁龙675移动平台，内置 8GB 的运存， 128GB 的存储空间。后置摄像头则是会采用一组4800万+800万+500万像素的三摄，内置3700毫安时电池，同时支持 22.5 瓦的快充。此前有一款型号为 V1829AT 的新机通过了国家无线电发射型号核准和 3C 认证，不出意外的话，这对应的应该就是即将要发布的 vivo X27 了，拭目以待吧。最近红米 Redmi Note 7热度非常高，不过现在有外媒放出了一些关于红米 Redmi 的新消息，他们提前上手了一款尚未发布的新机红米 Redmi 7。从网上曝光的内容来看，红米 Redmi 7的整体造型与此前已经发布的红米 Redmi Note 7较为相似，正面配备了一块水滴型的全面屏，但额头和下巴乃至两侧的边框都要比红米 Redmi Note 7更为狂野。手机背部同样采用了渐变色的设计，看上去应该是玻璃材质，指纹识别后置，左上角放置有一组双摄像头。目前该机已经正式入网工信部了，其型号为 M1810F6LE。 在参数方面，红米 Redmi 7配备了一块 6.26 英寸的显示屏，分辨率为 1520×720， 内部搭载高通骁龙625处理器，提供 2+16、3+32 和 4+64GB 等多种存储版本可供选择。前置800万，后置主摄则是采用了1200万像素的摄像头，内置4000毫安时电池，整体来说较为入门。按照定位来说，红米 Redmi 7上市后的定价会明显低于 Note 7，猜测会定在599元起售，各位感兴趣小伙伴可以关注一下。不久前，三星刚刚发布了全新的 Galaxy S10 系列手机，但实话说，对于很多商务人士来讲，他们或许更为期待的是三星下半年将要发布的 Galaxy Note 10系列。现在有外媒根据目前的爆料消息制作了一组 Note 10的渲染图，从图中可以看到，新机相较于 S10 系列显得更为方正，同时标志性的 S Pen 手写笔也没有缺席，正面采用了与 S10 相同的 Infinity O 打孔屏，屏幕尺寸或为 6.66 英寸，分辨率也将提高到 4K 级别，同时在额头和下巴处仿佛也做了进一步的收窄。而在背部的设计上，可以看到 Note 10延续了 S10 的设计，横向放置有4枚摄像头。据了解，新机的开发代号为 Davanci， 上市前可能在细节上还有一些调整，拭目以待吧。关于苹果和高通的专利战，目前还没有彻底收尾。在去年发布的三款 iPhone 中，苹果已经彻底弃用了高通基带，转而选择了英特尔作为其基带的主要供应商。虽然这三款 iPhone 在发布后均爆出了信号较差的问题，但截止目前为止，苹果方面都没有给出一个相对正面的回复和解决方案，多少能感觉到苹果换用基带的决心。现在苹果又放出消息称，未来三年将在圣地亚哥招聘1200名员工。要知道，这可是高通的大本营。而且此前有消息显示，高通的不少技术大咖，特别是基带方面的人才，有不少都已经跳槽去了苹果。同时，苹果也已经将其调制解调器芯片工程团队从供应链部门转移到了内部硬件技术部门，这更加凸显了苹果要自研基带的事实。看样子，目前高通和苹果和解的可能性已经非常低了，使用英特尔基带或许也只是个过渡。未来让 iPhone 用上自主研发的基带，可能才是苹果真正的目的。等着看吧。好了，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淘宝搜索关键词微角，新选手机好配件等你来撩。当然别忘了扫码关注微角的微信公众号，获取更多更有趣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